桃园龙潭推荐美食有什么呢？第一站我们来到老烧肉，它是龙潭唯一的无烟烧烤，价位总共有3种，499只有猪鸡，699有多牛肉，899有多和牛跟海鲜。自助吧很多种，除了小菜之外，还可以烤马吉哦，冰淇淋、白饭、冰沙、饮料都任我们吃 ，CP 值非常的高，推荐指数4颗星。第二站我们来到鸡丝凉面。一碗招牌鸡丝凉面60元，胡麻酱吃久不会腻，可惜鸡丝不多，推荐指数4颗星。第三站我们来到澎湃豆花，它的用餐环境非常的舒服，有豆花跟仙草可以选3种料，还可以调整冰量。重点是免费加豆花跟仙草，这实在是太佛心啦！而且这样只要75元，推荐指数5颗星。第四站我们来到大万屋牛排。它的自助吧除了咖喱饭，还有鸭血丸子、双麒麟、饮料、烤面包、白饭，全都吃到饱哦。鲑鱼的190，牛排的220，推荐指数4颗星。